我弟干嘛？拿个鸭来烫。哦，今天杀鸭子啊！杀鸭子。哦吼，今天有拆家喽！好，我去烧水啊！好。开心啊，今天啊！开心。杀鸭。杀鸭。搞定。那里还有个白鸭，他是不是想过来救活他？弟，这个鸭杀好了。今天就搞一个白切鸭哦。你来搞哦。先把那个水搞进那个锅里边去啊。这个白切鸭很简单啊，就把这个鸭子煮熟就可以了啊。放多点水哦。这鸭子可以哦。不肥不瘦是吧？自家养的。来，放进锅里面去。白切鸭，也要看火哦。开火嘛。我去找一点那个紫苏回来哦。哇，这个弟啊，把这个鸭子翻过来。对。哦，对。把那火关小一点，不要那么大火。哦，对了，我就来搞这个配料啊。砍碎。可能熟了，弟，看一下。看一下。对，用筷子插一下。熟了。插一下，然后用筷子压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那个血水出来。没有。没有，就把它拿出来。插上面，把那个水滴干。对，慢一点。对了，把它滴干水先。哦，哇，这个鸭美丽漂亮哦！等一下你搞个鸭美丽给你吃哦。吃不吃啊？可以了。把那个鸭头也拿出来。鸭头是我的，鸭美丽是你的哦。漂亮。